算时间了，算什么时间？就是有点想要换一张卡，不确定。先走。好，那现在来换卡。应该两趟，至少两趟吧。12:23。我在瞧我的，那有证吗？应该有吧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录影照。哎，这个车开得动。什么车？旁边那个刚不是没有动？有啊。没有吧？有啊。哦，我们在坐的时候，这个车有动吗？有啊，然后我们就嫌它不够高啊。哦，你说中午它休息是不是？没有，是我们刚刚已经在看的，刚刚没有动。它一直都有动啊。我们还讨论要不要坐那一台。
那边有也没有不一样吧。啊？那他真的是可以练。是啊，强迫你那个弯要知道照他这个弯。而有些都已经被挖很深了，挖很深那个。我靠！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。那个是速度快的就会挖那个洞吧。一下不知道什么东西，我竟然只是抓的棒棒没有套在上面。我要把我的手机开成声音，结果今天都没有在互相录影，先用不到吧，反正我们的 pose 都一样烂。你可以来告诉大家答案。滑进来，刚刚不是有两个女生试一点点，还没关系，是这样。刚刚不是有两个女生，你说哦，他们要滑，然后我们就有。是哪一个女的？女的。两个女的啊，因为有一个没戴面罩。我的拉链是谁吗？是有点冷。有点冷哦。哦，你看那都是黑的。左前方那一堆黑的，黑黑的云，就是这个坏蛋。这其实我们策略是对的，啊，就照着气象预报啊。这两天够累了，明天会不会就瞬间解放？对啊，你就变厉害了。没有，就疲劳感瞬间没了。没有那么快吧？要到第四天了。要到第四天，第五天。后面还会下雨两天吗？啊？气象预报后面还有？后面中间隔着隔着，好像还有一天会下雨，但是那天的雨没有明天的大。明天上午是最大的。地上的刮痕啊，刮痕啊。为什么？就录到你自己就好了。其实你再去顾别人的话，自己的轨道也会那个。
追别人也很危险。休息呀、啊、Hello， 休息呀、啊。你离揪远一点啦、啊！
轻轻摔，顺势躺。咕噜，哎，好。顺势躺下了，倒地滑了好一阵。为什么？就好像下面卡了一下，然后就倒了。那我就在地上滑行一阵，回去看影片，这样。嗯。你要录吗？你要录吗？不要，我不要。好，那我坐起来了。好。你可以帮我拿一下吗？嗯，你看我后面有没有痕迹？你的雪票靠上都是。都是哦，只有这样吗？我是靠背后滑了一阵。竟然都没有，还是有一点点费力，就是。你要去哪里？他还在上面吗？觉得好像勾到了还是怎样吧？自己绊倒的？当然不是啊，可能是地上的痕迹什么的。我刚好想要松开一点，然后就躺下。晒得好热哦。他是上去了哦，应该上去了，搞不清楚。滑到高铁啊？是啊。他就很想滑的。好啊。走，哪里这里？我觉得这里顶多滑三次吧，再多的话又力气用光了。对啊。这里的第一趟呢？你忘记了？绝对比上午有力气啊！绝对比上午最后一趟有力气啊！
站不起来了。哦，你用抬手，它是斜板。是啊，然后就不想站，一站起来就会滑，然后又坐下。哦，太阳来了，变得很热，真的有差很多哎，就这一叠。你看，就那个距离差不多。唉，那我还要再录一次吗？可以啊，你录你好了。你不好录也不好看。没关系啊，总比下一趟更好看。每滑一趟就耗损一些体力。你有心得吗？你有那种你自己做了什么动作就会觉得比较安心的吗？也没有，就还好，专心啊。我觉得有时候都是一时分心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就摔倒。嗯，那就专心一点了。然后你棒棒可以往前伸，不要往上伸吗？嗯。往前伸有两个好处，第一个会比较看得到你全身的姿势。哦。第二个，它可能让你的重心更对一点。你这次就录这一次试试看吧，对啊，再录一次吧。珍惜这个太阳。我觉得在我上到上面又要遮住了。没有，没有，我快了。他去滑松雪了吗？没看到呢。很可怕。一路直板向下了。嗯，他们啊，也不算直啊。你看这一个比前面快的这个人，嗯，那栋房子是什么？还是那是什么类似坝的东西？那该不会是个水坝吧？不知道，我就是刚有看的那个。我刚没注意那边。你检查一下画面好了，看有没有对准。你是说怕你摔倒的话？嗯，应该是没有差啦。我是说，有的时候你明明刚戴上帽子的对的那个方向啊，你滑过一阵之后，你的帽子就会歪掉，看起来还蛮正的、啊。而且我注意到，我以前录的都往左歪，因为我帽子一戴上去之后就往左歪，这次都有校正一点。不是说只滑两次吗？那你也有说一句滑到满意啊？那是他滑到满意啊，我自己觉得我滑两次就可以、啊、第三次我可能就什么东西都跑掉，没有体力也很痛苦啊。就是到红线练习姿势也还不错，到比缓一点的红线。这样带回去滑到山顶，会不会就觉得很短？一下咻咻咻到了，你是好长哦！我休息两次耶，视觉压力耶，视觉压力耶。但是那个对于心理素质很有帮助。这样有比大斜面斜吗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嗯、我说你要长的大斜面。对啊。长啊，或斜，有吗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你回去查查看。我只知道它超宽，搞不好跟最下面那个。最下面那个初学波道一样宽，宽的跟什么一样？有啊，这个练习道真的不错，拿来练习的话，要练大弯、小弯都可以。
脚还是酸酸的呢。我真的觉得我只能滑两次，这脚很酸。出来啦，你看。不会啊，后面还好。你录的这一段也都 OK 的。还要戴手套。观察你啊，往前，往低一点点，往前一点。好，你用这个姿势滑吧。你刚刚绊倒，笑。
啊？我累了，我累了。哦，你要滑继续滑，我只是休息一下而已。在这里啊，好累哦。我累了，你不累吗？啊？翻滚哦！在松雪那边啦，真的，哇，翻滚啊！大翻滚啊！对，我每次都很危险啊，很好玩啊，危险。你现在全身看不出来。上去吗？我们俩在这站着等你好了，我坐在地上等他好了。坐到后面就有座位啦。哦，好好好。好，我要休息一下，好累哦，好累，好累。好累，好累。一定要先整理，启动 A 哦。嗯，好嘞，好嘞。我们不收板子吗？我有点懒得收，哎，弯腰也好累。坐下，坐下。这是吸烟区哦，吸烟区哦。哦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好低哦！不然把杖拿过来。没关系啊，那就拿着啊。哦，这样舒服一点。哦，很累，很累。有点好紧张啊。没有，这次我比较没那么紧张。我上午最后一趟。我刚好一点啊。上午最后一趟超紧张的。滑这个就是紧张啊。很累，因为我好像里面湿了还是怎样。你是说刚踩进去？我很想偷看我刚滑二两样，然后来看我旁边。哎，这可以移动。那就我滑过来了。哦，好累，好累，累得要命。我都看到了，他那个声音，我都有时候拍到。那很像拍照声啊？不是吗？看就好了，我好像看不大清楚。还没开始吧？嗯。画质好好，拉超远的。看你的 pose。你看，你后来就不知不觉朝上了。紧张的时候，脚有点开开的。我脚上现在没有办法并起来。没关系啊，这样安全一点。你只要不小心不放错重心，脚开开其实还没关系。雪莉就会在后面念说：“我脚好起来些。”这是斜的吗？看不出来是斜的。角度的关系啊？对啊，是啊。看不出来写的。那是我吗？是啊。我的 pose 好像进步一点点了。已经跑掉了。然后我有停下来的时候，有帮你录。嗯，我知道啊，我就绕过你啊。我有做吗？我有做吗？现在就有做啊。有啊，你。都有一点点啊，有没有？人呢？你又出现了，在后面是不是？对。我等一下再来观察我的 pose。我后来发现我已经有办法控制速度，以后我就可以滑你后面了，在这里。我知道一种。比较小弯一点的控制速度的方法。
看不自觉举高就在这里，有没有？就比较偏你头顶。不是，这是停下，对，就在想说，我帮你拍一下哈。因为这其实蛮远的，嘿嘿嘿，开开合合的，好，安全就好。你看被弄到，然后就会吓一跳。你刚刚卡到是不是？你不觉得板子乱倒了一下？有啊，这样子的话几乎就是那个，对，我被乱倒了。你有倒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倒，只是我知道我被绊了一下。这样感觉我在后面一直在鬼鬼祟祟的，我走了，怕打扰到你，就变成一个小点。好，很好。前面的那个也顶多是这样啊，看不到车了，嘿嘿。至少我不会怕，我就小心就小心，有好一点吧，就是量有好多一点吧。对啊，我发现就主要就是怕转的那一下，转的朝下的那一段克服的话，重心转换也是。我在说我的转不直，不圆，我觉得就是滑的不够，急急忙忙就赶快转。因为很不想面下啊，面下就会很怕啊。那就是这样赶快过啊，避免下面知道这一段，其实是这样。往下去坐那个湘西南车到最上面，现在就接着往下滑，对不对？好，赖美华体力好，就让他接着滑。等他滑几次，我们就等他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觉得现在我已经需要休息阶段，我开始要走轻松路线。我觉得我姿势有一点点进步了。啊，我怎么办？你有进步，你也比昨天好了。而且今天这个真的是有练到功，我很满意。昨天山顶的那边，我觉得我没练到什么，太短吗？只练到胆量而已，不是太短，是会怕，因为它有一段是沙沙的，刚下来的那一小块会有呱呱声，就心理作用。但是这边的话，你不管怎么样，不管怎么刮它，都不会有呱呱声。
先提示，反正他都听得到。他体力真的比我好很多。这次结束，我们就往下滑喽。就是我们在餐厅这里等，然后往下滑去坐箱型缆车到最上面去滑上面。其实最上面好像也还好，好，最上面就滑一次就好了。什么叫最上面？为什么只滑一次？就是最上面好像还好啊。为什么？这段感风景漂亮，也没有认真看，反正都。现在就觉得这个好，而且它是渐进的，一开始先试一试自己的 position 什么那些的，接下来就越来越陡，越来越陡。挥手是在挥什么？我后来忘了套，就是一直觉得脚凉凉的，来把它套起来好了。你没有松开吧？嗯，我还是先扣起来，免得耗时间。整个都阴天了，没蓝天了。对啊，还好我刚录完了。对啊，而且录两次。还好吧，倒是手套还蛮湿的，都是汗。他带着大相机，化学版的，那个胡子外。他拿着饮料走过去，在那里他又喝了一口饮料。我现在觉得最危险就是这一段，平平的这一段，你都不知道脚要不要松开，脚松开了你可能跌倒，脚不松开又觉得有点累，你知道我说的意思，就是要放松的这一段。
天哪、啊！哎、欸，他下去了、欸，他下去了、欸，他去箱型缆车了。等我们一下，我们还在餐厅，我们现在下去。他自己跑去了。他下去了。难怪都等不到人。对啊。他怎么？他误会了吗？我记得我讲我们在餐厅等、啊。他可能很秀的就下去了。好啦，我们应该很快。下雪比下雨好啊，而且我们去山顶，但是就算下雨也，哎，棒棒在这里，就算下雨也变成雪啦，这样子是不是也赚到？对啊，所以我这克服下雨方法就是去山顶，就这样。往下滑。我没有关掉啊，你有关吗？有路啦，有路。你说这一块，我刚刚就故意停下来秀你一下，因为刚这里一堆人卡在那，小心这一块走路啊，会滑哦。
可能是雪，就比较不受下雨影响。所以接下来就是看山顶还能滑，我们就一直滑山顶。上不时都会做的，所以没差。
溪的时候还比较大。
懂那个池塘能干嘛，就一个池塘，还是夏天用。斜度不够吧？没有，只要速度高就可以。超酷的。我觉得盐月就还好，我觉得我山的景已经看够了，很多山啊。
顶朝四个方向都有学到的。这个山顶，我看一下地图。
什么人？雪松松的，并排，我没有注意到下面的符号，脚有点麻。我刚好像不太好控制板，就是好像会两脚交叉，有点危险。好像是下雨还是什么？不知道是雨还是雪，但是我看你，我看你，而且就是直直落下，反正雪不会这样落。是是好像是雪，如果是雨的话，我在看你的上面有没有沾到什么，它好像避掉，它会避掉东西跑掉，那就是雪。全都去马之背了，啊，好可怕哦！我发觉你有头发。好白哦！对啊，我有点冷，有一点。我好像拉链都合起来了，就是要合起来。那就合啊。对啊，我是确认，我要确认一下，万一没有合起来，我就要把它拉到底。左边是关的，没错。右边好像是合起来的。但是我现在觉得有点冷。嗯，不要后背后不要抵太紧。哎，好，还可以。我要把这个拉紧一点了。应该等一下滑不会滑到太热。变大了。是雪，白白的，是冰雹。因为上空来不及，是小冰粒吧？你看，仓库子上很明显。对啊，是冰雹吧？一颗一颗的吧？一颗一颗的啊。那这确定了一件事情，就是这里的空气温度低于零度，所以我们最起码衣服不会湿。好冷。啊，这样不错啊。只是我们要回下面的时候，衣服就会小湿了。那我们最后要下去不就是连续五公里吗？但是我觉得连续五公里当中，中间那一段红的，我们可能就非停下来不可。那一段现在不知道有没有被划乱的。哎呀，那段有点。不会，明天我们可能，因为它的预报是白马区的，
然后梅池已经算是第三高的了，那 Cortina 是最高。那梅池的中部以上，我觉得几率应该它可能就不是雨，我觉得也还好。掉的、嗯、哦，中间好多、哦嗯、好像撒盐什么的样子，嗯，还好少，还有大颗的、嗯、有啊有啊，还是它融化到一半要结成冰，我好冷怎么办？我觉得它会融化，就是把我们的温度吸走了才会融化，不要靠背后，我已经有靠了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很冷。嗯，我现在会冷的部分是大腿这一块。嗯，我是手背，主体还身体还好，手背好冷。我手没有，我的手空空的。不理他们。对，好，看看雪质如何。对啊，好冷哦，对啊，好冷哦。
很棒啊，雪很好。很轻松，对不对？很轻松。非常轻松。很轻松。对啊，有很轻松吗？还好。这里比刚刚那个不陡很多哎。对啊。而且这里雪质也不错。嗯。你看你戳下去。是软的。嘿，很好，就一直滑吧，走吧。尽量自己练习吧。一直滑，这个雪很棒。抢先一波了不起，对啊，我站你后面，我靠，这样子还好吗？还好，你折到啊，但是变成我屁股出去了，反正每次都看一看。外籍啊？谁？那个人？对啊。他叫去，你们自己很帅吧？嗯。丈夫虽然他不是去，但是他会降低温度，然后让下面跟下面的雪这样一颗积起来，嗯，这样很好滑。而且距离短很多，对啊，就是好这样子，这样子坐上去休息的时间跟滑下来的时间搭配差不多，对啊，不会太累。那你看这里变得好粉，我认为，哎，你可以滑这边啊，只是他下不去了哈，这边可以再勾回去啊，但这一块这一块。我的缺点就只有手套湿湿的，会吗？我里面的汗呢还没有干。哦，又带两层吗？哎、欸，有道理哦。对啊，真的不会这么冰的。我还没带啊。嗯，我可以把它带起来，反正也没有要拍照。我手臂，我就是手臂很冷，身体还没有那么冷。那里盐巴很多。哎呀哎呀，忍不住就觉得想要抖他是吧？有些话可以。如此一来就不怕了，还塞不进去了。好、哦，黑色的塞。哦，有缝缝不行。没关系，还可以。会冷啊？没有，我那里根本没有感觉会冷。
唯一缺点是这个蓝色的，我平常不喜欢戴的原因是因为它比较小。对啊。没办法在里面再塞这个，因为这里面塞的是要配合那个你姐买的那个比较薄，但这个比较暖，触控也比较好。好了，收好了。哦，好紧绷哦。怎样？哦，很难动哦。对啊，好好笑。这样我是握得到东西吗？不然我就悬挂着不握它好了。其实这个放放到最后好像没什么用。我们还没有点赞。我有试着做类似点赞的动作，但是我懒得去点。我只是把重心维持住这样。嗯，我觉得手有点紧绷。所以不要戴了吗？没关系，戴着比较好。大概过个两三分钟，它就暖起来了吧。前面空了两个椅子，没有昨天那么热。嗯，因为昨天应该有很多天气好就上来吃东西的吧？哦 ，Jacky，Kitchen。对呀、啊，风景好啊。昨天太阳又大，风景真的很好啊。对呀、啊，昨天我们都拍了。今天就雾成一团。早上的360也有拍到嘛，对不对？早上我们跟在后面，我是说拍照、有吗？我忘记了，反正因为我打台场有人在拍。嗯，好了，搞不好明天不用担心，明天下了雨像这个样子，谁知道，那就只能在上面哦。那我们就上来吼啊，练功。而且礼拜一可能人都不见了。我本来在想说会不会滑上面觉得没有下面那么好玩，结果没有，就是说这里虽然感觉不恐怖，但是相对这里可以练功，而且这个距离跟休息的时间差不多。没有暖起来吗？我的手已经暖起来了。我冷的是什么手臂？嗯，我不容易热。那个，你可能要加袖套还是什么吗？不过你穿冬绳就算是加了吧。也不知道算不算是雪。他们一起的吧？
雪了。嗯，因为气温越来越低，所以现在直接是雪了。有结晶的形状。突然间变成嗲嗲嗲的声音，太大坑吗？错呢，戳上去也觉得深深的。
day。
息啦，休息啦。好啊，一起啊。想要大的。他大的嘞。不行吗？哎、欸、咻！我觉得我们小休息一下，然后那个 kitchen 好像差不多要关了。我不知道是三点半还是三点。变成雪了 ，OK 啊，对啊，雪中立雨好，嘿啊，我觉得照这样看，明天预报虽然是下雨，其实会变下雪，因为毕竟这里是山区啊，比较高。但是可以休息，还是其实没关。你等我。哎呀哎呀，去啊去啊。哎呀，可以啊。反正我们摆久了，我们也是湿的。